大家问千万字，逐工要甲大家做伙来捌一字。过年大家讲好话，古早人就祝人财主寿三字全。这句话就是讲一个人幸福高美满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字，就是寿，岁寿的寿，读四有寿第7条。寿是讲一个人生命的长短，咱讲岁寿寿命。若是岁寿真长，咱讲长岁寿、老长寿；若是岁寿较短，咱讲是短岁寿、夭寿。另外，这个夭寿嘛有讲一个人无欢喜、不满，也是讲一个人伤过、超过意思。这个寿嘛有生日的含义，咱讲做寿。另外，一般咱台湾民间，若是较无爱讲的物件，惯是用颠倒变的概念来表示。像讲，若是讲一个人不幸巧气，咱讲是做神；啊，若观察，就有人讲是寿板。人过身了后穿的衫，就是寿衣。寿颠倒是用来讲人过往了后用的物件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两个词。头一个读做老中寿，会当讲是一个人长岁寿或者是品行真好的人。第二个词读做岁寿，也就是寿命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夹做伙。譬如讲，一般久拢是长岁寿，会当活30-40冬；有的略久的岁寿会当活到100岁，上届长岁寿的久会当活到190岁。今仔日小解这一字读做寿，提供给观众朋友来参考。